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未知图腾。本期视频开始，关卡名称：世界第一个高精生推荐猫咪号多种头，敌人特色：以泛蓝牙为主流的强力，具备高伤害和高体力，关卡敌人有属性抗性。一般 LV 敌人组成，一般敌人加范马。建议猫咪肉对大小皮猫，猫特级大狂乱狮子猫攻击强线，输出康康五猫巴哈姆特高伤爆发。打法要点：前期存钱，出速猫攻击 LV 2，敌人组成范马刃牙加1敌人。建议猫咪大狂乱狮子猫，猫特级大狂乱橡皮猫控制强线，输出康康五猫巴哈姆特高伤爆发。打法要点：前期存钱，出速攻猫攻击 LV 3，敌人组成范马刃牙加1般敌人。建议猫咪大狂乱狮子猫，猫特级大狂乱橡皮猫控制强线，输出康康五猫巴哈姆特高伤爆发。打法要点：前期存钱，出速攻猫攻击 LV 4，敌人组成范马刃牙加1般敌人。建议猫咪大狂乱狮子猫，猫特级大狂乱橡皮猫控制前线，输出康康五猫巴哈姆特高伤爆发。打法要点：前期存钱，出速猫攻击 LV 敌人组成范马刃牙加1般。建议猫咪大狂乱狮子猫，猫特级大狂乱橡皮猫控制前线，输出康康五猫巴哈姆特高伤爆发。打法要点：前期存钱，出速攻猫攻击。世界第一个高精生系列关卡决战武器，敌人属性只有一张范马刃，建议使用高冷30级猫咪的防守，吸引节奏感，猫手速度上战线稳定。好了，那就美好的时光不短暂，短暂的时光又总是美好。本期视频不知不觉间结束了，如果喜欢本期视频，可以帮我关注、按赞、分享，也可以帮我一键3连哦。